晚上12点的单排战神局，你们见过吗？想必这个点你们都应该睡觉了吧？那就由我乔伊来带你们看看这个点的战神局长什么样。这上来就有三只螳螂，这不满满的压迫感吗？废话不多说了，直接跳新生园林，有请第一位有缘人。这不马上要过年了吗？先给他拜个年。OK OK， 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再给他送一个头。哎，不是，怎么连声音都没有了呀？我人傻了。可以看到这位兄弟皇冠二11KD， 我直接开全麦跟他讲，这把沙门一点，我直接给他上素材。然后这兄弟就跟我来了一波花里胡哨，直接拿爆炸弓，什么意思啊？楼梯口来人，压制一波。像这种猛男想都不用想，直接会往前顶卡一波楼梯口，看一下能不能打到他。不过确实这个楼梯口好像用爆炸弓也是挺有用的，要知道这个范围伤害一炸就是半管血呀。先喝瓶饮料压压惊，准备迎战。这他哥又掏出爆炸弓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一剑怎么直接把这只螳螂带走了呀？这爆炸弓的伤害这么离谱吗？ OK， 有请下一位受害者。这个楼梯口用喷子真的手楼无敌呀。哎，刚送走一个紫螳螂，又来一个红螳螂，来看看他们俩的精彩操作。一个弓一个手，对面的喷子是假的吧？继续防守一波，这一喷他哥的就掉了5滴血。下面来到知识点了，这一波我直接开全麦扣6，踩着红螳螂的头就给他打了。OK， 这个小丑鱼现在是哪里有枪声就去哪里，掐雷了，看来人就在楼上呀。这兄弟选择直接掏出大喷子。OK， 掐个假雷直接对着楼梯口。你们算一算，从头到尾这个小丑鱼打了几只螳螂？可能他觉得螳螂不够塞牙缝吧，所以他决定吃一只小粉猪垫一下肚子。OK 呀，吃饱了吃饱了，来 P 城逛一逛，听说打出新年快乐可以有特效哦。他哥的直接被扫下来了，下面又是知识点了，以后打单排千万不要走这条马路，因为很有可能就有人在这守着车库呢。可以看到这位紫螳螂王牌2星8KD， 但是这个兄弟一直在摆烂，圈没有缩到脸上，绝对不走。其实这也是为了尽量避免意外的发生，圈也是缩了，他终于开始准备站点了。这上来就给你们表演一波360度跑车翻滚好吧，然后他就被圈里已经站好点的打了一梭子。我一个紫螳螂受得了这种气，我直接回头贴他脸。 OK， 直接下车掐颗雷，脚步在哪里我的雷就跟在哪里好吧，造成耳鸣，直接掏出大喷子往前顶。在一楼墨迹的画面就直接快进了，我们来到进攻的画面。正所谓人人用喷子，人人怕喷子。这他哥谁敢露身位呀？一个燃烧弹直接分他走位，然后来到楼下。其实这种打法你们也是可以轻松学会的，脑子记不住手都记住了。一颗顺爆准备直接给他带走，这个顺爆也是给了他一个反杀的机会，但是 OK， 直接被回头反打。打完之后也是选择直接进圈站点。 OK， 喷子对喷子，下面看看这个紫螳螂的操作，出来直接用卷轴。他哥的这就是实力吧，再一次被回头反打，我真服了。你们说遇到这种对手怎么打吗？像我这种人机红螳螂直接去下一趟飞机了。看来这一把这位兄弟很有可能吃鸡啊。 P90 AUG 不吃鸡，直接去种田。但是我刚说完，这就是单排，一个 9KD 的直接被 0.9KD 的给干了，这个紫螳螂怕是要当场裂开呀。他哥的居然被一个人机给打了，我真服了。但是人机终归是人机呀，他哥的被打了直接躲在角落瑟瑟发抖，然后直接被会玩的一梭子带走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位兄弟吃鸡了。 OK， 最后直接毫无悬念成功吃鸡，我真厉害。